养生侃侃而谈，健康如约而至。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蒲公英是我们生活中很常见的一种植物，而且它还是具有清热解毒的药物。如果女性能坚持用蒲公英泡水喝，就能够得到以下几个好处。第一个是预防乳腺炎，女性是最容易得乳腺炎的，特别是经期以及哺乳期的女性。那如果能够坚持用蒲公英泡水喝，就能够起到很好的预防作用，因为蒲公英有消炎去火的作用。第二个是清热解毒，夏季最容易上火，也容易引发感冒，那蒲公英就能够起到很好的清热解毒、预防感冒的作用。第三个是美容养颜。蒲公英含有丰富的碳水化合物、微量元素以及各种维生素，那经常服用就能够起到美白淡斑的效果，让女生越来越好看。那不过要注意的是脾胃虚寒体质的女性以及处在经期的女性不能够喝蒲公英泡水，不然会给身体健康带来影响。起床后若有3种表现，可能是脾虚了，别不当回事儿。表现1：大便溏稀。大家早上起床排便时可以观察一下，若出现大便溏稀的情况，说明体内水湿不平衡，就可能是脾虚了。如果还伴有腹胀的情况，大家要及时的进行调理。表现2：脸色暗黄。脾虚还会对个人的脸色造成影响，如果早上起床后出现脸色暗黄，没有一点气色，那么就需要及时的进行调理了，这样才能够帮助恢复好的气色。表现3：浑身乏力，食欲不佳。经过一晚上的休息，早上起床后应该是充满活力、精神满满的。但如果出现浑身乏力、食欲不佳等情况，也可能是脾胃虚了。当出现脾胃虚的情况时，大家需要及时的进行调理和预防。平时注意不要熬夜，多运动，还有饮食也要特别的注意，少吃生冷的食物，这样对脾胃健康才是有利的。是好吃又有营养的一种粗粮。如果吃早餐的时候适当的吃一些玉米，身体会收获一些好处。那下面我们就来看看有哪些好处吧。第一，能缓解衰老。玉米属于粗粮，其中富含维生素 E 和玉米黄素，可以促进细胞分裂和对抗眼睛老化，有很好的延缓衰老的作用。第二，能预防便秘。玉米中含有大量的粗纤维，经常吃能够增强肠胃蠕动，促进大便的排泄，有利于预防便秘。第三，能保护眼睛。玉米里含有的叶黄素、玉米黄素有很强的抗氧化性，经常吃有很好的保护眼睛的作用。虽然吃玉米有好处，但有2类人不适合吃，那就是缺钙、铁的人和肠胃功能不好的人，所以大家吃的时候也要哎呀，腿麻了，不行了。木子，你这上厕所时间也太长了。哎呀妈，最近这有点便秘，难受死了。长期便秘可不是小事情哦。今天就让木子给大家推荐2种食物吧。经常便秘可以吃点无花果。无花果中含有丰富的果胶和膳食纤维，能够增加肠道的润滑度，刺激肠道蠕动，有很好的润肠通便的作用哦。还可以吃点牛蒡，牛蒡中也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还有酵素，经常吃能够促进肠道内有益菌的生长，对改善便秘也有帮助。一说到洋葱，木子想到这样一句话：下辈子我要做洋葱，谁敢欺负我，我就让谁泪流满面。听起来是不是有点狠呢？其实洋葱可是个好东西，经常吃洋葱可能会收获意外惊喜哦。那有哪些好处呢？下面就跟我来看看吧。首先，能养护血管，因为洋葱中含有前列腺素 A 和胡皮素，能够降低血液的粘稠度，帮助养护血管。其次，能增加免疫力，洋葱中含有大蒜素，有杀菌的作用，同时还能够提高人的免疫力。最后能够促进消化。洋葱有很强的刺激性，能够刺激消化液分泌，从而帮助增强食欲，促进消化。
但是有2类人是不适合吃的哦，那就是肠胃不好的人，还有对洋葱过敏的人。睡觉前玩一会儿手机，刷刷微博，看看小说，玩会儿游戏，看看电视剧，这已经成为很多人的习惯了。如果长时间这样，用不了多久，3个麻烦可能会找上你哦。第一，影响睡眠质量。很多人睡前玩手机，不知不觉就到了凌晨。如果长时间这样，不仅会影响到睡眠质量，还会给肝脏增加负担，对健康不利。第二，伤害眼睛。睡觉前玩手机是很伤害眼睛的，容易导致视力急速下降，或者引发其他的眼部疾病，尤其是躺着关灯玩手机的。第三，伤害颈椎。有的人睡觉前玩手机，一玩就是好几个小时，如果用了不适合的枕头，或者是长时间保持一个姿势，很容易给颈椎脊柱造成伤害。我们总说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对于健康长寿这个话题也是很多人茶余饭后讨论的。那长寿的人会有哪些特征呢？沈哥，你知道吗？不知道啊。那就让木子告诉你吧。如果身上2个地方比较软，那么可能与长寿有缘哦。血管软，如果血管硬化，会影响心脑血管健康，所以想要健康长寿，还是血管软一些比较好。平时可以多吃一些蔬菜水果，多运动来保养血管。脖子软，脖子是大脑重要的供血部位，如果发硬可能会影响血液循环，使人出现脑供血不足。但如果脖子软的话，对身体健康有利，说明与长寿有缘。那你们这2个地方软不软呢？大家要多注意食物，不要再吃了，含有很高的甲醛，赶紧告诉家里人。第一种，娃娃菜。娃娃菜是一种很常见的食材，很多人都喜欢吃，尤其是在涮火锅的时候。娃娃菜虽然好吃，但是它的保鲜时间非常短，所以很多商家为了增加保质期和它的新鲜度，往往会喷洒一些甲醛，所以大家在吃的时候一定要洗干净之后再吃。但是被甲醛喷洒过的娃娃菜，建议大家就不要吃了。第二种，粉条。粉条也是家里做菜经常会用到的。那生活中我们吃到的白色粉条，很多商家为了让它看起来更有光泽和增加保质期，也会在制作的过程中加入一些甲醛。如果大家吃到了不合格的粉条，很可能会摄入过多甲醛，对身体健康不利，所以大家尽量少吃。甲醛的危害非常大，所以大家在吃东西的时候一定要多加注意，尽量少吃上面这2种食物，可以多吃一些符合时令的食物，这样才能让身体远离。生不如意10之8九，那我们也在不知不觉中成功的变成了炸药包。那沾一丁点儿火星就可能会爆发，可是这也解决不了问题而且也会给我们的甲状腺造成伤害。那下面我们就来看看生活中有哪些坏习惯会伤害到甲状腺吧。第一个就是经常生气了。那生气会使内分泌紊乱，甲状腺激素分泌过多，影响甲状腺健康。第二个是长期不吃含碘食物。那加碘食物不吃不行，吃太多也不行。如果缺乏碘元素，甲状腺激素不能够正常分泌，那么就可能对身体造成伤害。最后一个就是长期熬夜了。熬夜作息不规律也会影响到内分泌和各种激素正常分泌，时间长了对甲状腺也会带来影响的。所以这3个坏习惯，希望你一个都没有。得了，就叭叭到这儿吧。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可以给我留言哦。下期见吧，拜拜。